只要知道，我不会让你身处险境。不过，下一次，如果你还要做这么危险的事情，请提前告诉我，我害怕我没能及时发现，不能护你周全。相信我，好吗？谢谢你。那我们去放孔明灯吧。好啊。许个愿吧。希望小苏心想事成。我也要尽快治好眼睛，和小苏一起关心。裴兄，这是……去换身衣服，我们一起去找谢玄和如霜。大家第一次一起过中秋，我们不应该错过。